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、医疗应变组副组长王必胜，还有发言人庄仁祥相继确诊。陈时中他也亲自透露自己的病况，表示确诊第3天烧虽然退了，但咳起来连骨头都会痛。也因为他有慢性病，因此按照医嘱服用口服抗病毒药物莫纳皮拉韦。而前一天记者会上，还有陈宗彦、周志浩、罗一军3个人出席。不过今天只有罗一军1个人独撑大局，难道是另外2位身体也有状况吗？对此，罗一军强调，指挥中心其他的长官都检测阴性，只是今天由他来主持。有没有一些部长的近况可以透露？指挥中心记者会上，媒体关心其指挥官健康，原来是阿中部长私下回应外界关心，透露目前病况。15号已经是确诊第3天，烧也终于退了，但身体还是有些酸痛，咳起来甚至骨头都会痛。按照医嘱服用莫沙东的口服抗病毒药物莫纳皮拉韦，因为有其他慢性病，医师认为不适合服用辉瑞的 Paxlovid 口服药物。部长的近况就是如他自行透露的，我没有其他的资讯。至于王必胜传出鼻塞、喉咙痛，庄仁祥确诊后也有喉咙痒、咳嗽、发冷等等症状，是否好转？他们的症状都有好转，那只是说还有一些症状仍然需要再继续的疗养当中。但前天14号由副指挥官陈宗彦主持，机关署署长周志浩、副署长罗一军也有列席。周3却只有罗一军单枪匹马上阵，难道其他人也中招了吗？只是说今天这个记者会是由我自己来主持，并不是表示说另外2位长官有这个检验阳性的一个情形。其实陈宗彦上午还陪同总统苏院长出席警察节庆祝大会，2人都是因为另有药物才没办法参与记者会，不用过多联想。陈时中也语重心长表示，确诊了就是吃药休息，别想太多，毕竟把病养好才能再率领大家对抗疫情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